以上呢，我们就综述了一下啊，汉语汉字和中华文化之间的这个关系啊。我们讲到汉语汉字的时候，我们觉得它是有温度的，它是有色彩的，它是有情怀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是有文化的，就是因为汉语汉字承载着太深厚的中华文化。汉语汉字为我们已经服务了好几千年，并且在我们可看见的将来还将继续为我们这个中华民族服务。希望各位在了解中国啊这个传统文化的时候呢，也对汉语汉字呢加以了解，因为文化接触它的起点就是语言接触啊，语言接触之后消除了障碍，会对文化的真善美有更好的感受。谢谢大家。